南屯区的文山里位在大肚山科技走廊重要核心，南屯区精密机械科技创新园区内，近几年来发展快速，有劳工住宅和社会住宅，年轻人口移入，居民增加，导致停车的空间不足。市府花费了3亿8来新建停车场，这天就举办了启用仪式。市长卢秀燕更宣布，即日起2个月免费停车，要送给民众当新年礼物。市长卢秀燕穿上白色披风，陪着启聪学校学生一起打鼓庆祝。因应产业园区员工及市民的停车需求，台中市政府交通局在南屯精密机械科技创新园区新建文山停车场。市长卢秀燕特别出席启用典礼，并宣布即日起到明年2月底前停车免费，作为给民众的新年礼物。那所以这边有包括社宅，有包括劳工住宅哈，那还有很多的人口移入，那停车已经不敷使用，所以我们筹资3亿8千万元哈，来新建文山停车场。这个文山停车场新建的质跟量都很好，是全国唯一公共工程停车场哈，唯一获奖的全国获奖金质奖哈。市府共斥资3亿8千多万元新建，除了提供一般汽机车的停车格，更设有女性优先的专属停车格，并有夜间陪同女性取车的服务。另外也有亲子专用车格、无障碍车格，还有照明彩自动化感应，是今年全国唯一获得金质奖的公共工程停车场。事实上，从这个基地啊设计的阶段，那怎么样能够按照这个相关的基地的条件限制？那做了很多这个设计的巧思，那甚至像停道里面呢，我们结合这个公园绿化，那甚至植移树的部分哦，事实上都在原地保留、原地移植。这个停车场做起来是非常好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文山里里面就有14000多人，停5000多户，大家都是这些这个停车场都非常需要。交通局指出，文山停车场地上4层和地上1层为机车停车场，2至4层为汽车停车空间，可以提供351个汽车位及590个机车格。停车场周边还设有2座公共艺术作品，并与公园做连结，未来有望成为新形态的停车场指标。记者杨中环台中采访报道。